你收看的频道是牛奶大师师师师台。Hello， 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大师。OK， 下面我们玩的游戏是《侠客风云传前传》。那隔了一年，我们的徐大终于出了《侠客风云传前传》的幽冥录 DLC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就开始进去吧。幽冥录。今天9月28号下午4点，那个官网上面更新的可以提供下载《幽冥录》这个DLC档案。OK， 好，这个是什么意思？远离征战，霸业再去，丰都崛起，就是一个初入武营，然后独挡的意思啊，丰都崛起。部队部分单位的训练，哎呦，好像改方式了哦。十余年前，黑种罗王一统东瀛，率手下倭寇大举侵袭东南沿海，中原朝廷却自诩大国，不将此一海外藩邦放在眼里，任其劫掠沿海百姓而无所作为。另一方面，向来锄强扶弱的正道武林，此刻却忙着与西域的天龙教明争暗斗，阴谋算计。孤立无援的沿海百姓别无选择，只能拿起武器奋发自立，以对抗入侵家园的外来匪徒。正所谓英雄造时势，时势造英雄啊。海外阿比岛一段不为少侠们所知的故事，由此说起。侠客，哎呦，秘境无间刀法，现在是有 bug 是不是？还是本来就没有？是阿比岛渡海而归的一大豪杰，本出身属地，后因家境贫困，过继给。郑云晓，你严二一嘛？严二一名严姓武师，却不因此怨恨之心，或反而更加愤慨。其实，在前传应该大家应该知道，在那个大佛那边吧，乐山大佛那边，然后有一个老夫妻在讨论，就是指他。那个时候大家应该都知道这件事情。然后不料却因为二十岁的一场海难漂流至人间罕见的阿比岛。意外练成与长云岛上绝世神功无间大法，修炼十多年间屡屡助偶然行经此地的渔船击退海盗倭寇，赢得了酋长哥的侠名。连丹生，我想，为什么不能按右键？之前可以按右键把它点掉。无间心法，连我在阿比岛悟出的神功，修炼，为什么？无间行者雷厉风行，暴击强化。然后除了这次除了DLC 外呢，还有新增本传的前传的一些简单一些额外的剧情可以拯救啊。然后像那个谁终于可以加入了，那个阿修罗底下的那个女生什么名字？可以加入队伍，真的可以加入队伍，而不是别人修改的。OK， 然后这次的武功好像是可以让自己去点的，就像那个修炼剑一样，效果杀气。好，我们先暂时不看。OK， 好，开始吧。十年前，却遭逢海难，漂进东海阿比岛，塞翁失马，焉知非福。其实岛上的意外命格神功无间大法，潜心修炼十载，竟成一方高手。但如今神功难成，荒岛之上却苦无发挥之处。严丹生遥望隔海群山，下定决心出海重回中原的时刻已然到来。喂，喵，怎么样，阿里？我脸放出了紫气了吗？喵喵，哈哈，是吗？成了，阿力，这样就成了。当年我告别义父出海东岸，
漂流到这个阿比海岛上，算啊已有十载，不想竟在这个海岛意外寻得这无间道，倒也不是无不无收获，这些年都可以有你陪着我，要不是你突然出现，我天天光在岛上练这无间大法可要闷坏了。喵。这些年我音讯全无，不知义父是否还记得将我那些积蓄拿去借祭爹娘。喵喵。哈，怎么催我去见他们吗？哎，阿里那种场面我可不太会面对啊，而未曾谋面的父母亲重逢，到底该先说些什么才不会尴尬呢？哈，是吧，不过确实啊，该是时候离开这个阿比岛了，练的这些功夫可不能就这么埋没。喵。那是，阿里上船，咱们过去看看。好好，又是你老张，老臣丢了吗？老子迫使你们这些窝贼有本事冲老子来。老张，俺同你一块上，小李子保护好大我。哼，暗黑得不了。嘿，原来是个窝口。阿里，看好船呐、啊，我去来。他跟后来的阎罗也差太多了吧？这样不成啊！这窝贼人数太多了。老张，俺想挡住这窝贼，你趁隙将那些战马全掀了。那小李他们回去和帮主报信。交给我，做兄弟的你也留下来。这些窝贼能干一个是一个。把该要了。然后嘞，还，我还以为这些年已经让你们得到教训，想不到还有胆子来这片海域撒野，正好给我试试这无间大法的威力。老杨，那边难道是？啊，是的，是的，传说中就是海外孤岛难民酋长客啊！老张，咱们有救了！大侠，咱们来助你。你们这个小心点啊！我砍翻这些倭寇的时候，可不会有闲工夫护着你们。啊，大侠不必挂心，咱们东海农工要是这么简单就被些倭贼给撂倒，那还怎么混饭吃啊？哦，东海农工，声音小见敌方全面，严丹生败退。哈哈哈！来了，严某呢几年嚟苦无敌手，诸位有何本事，即管使出嚟啦。好，我听不懂。空有一身武艺，却冇改变呢个世道嘅雄心。终归只能系粗莽野夫啊！有啲翻译吗？你嘅罪孽用严某嘅刀嚟丈量。好啦，就这样。起来！起来！无间流转是什么？看一下，自身换 OK， 那我们就用无间刀法就好了。那种无间刀法感觉跟某一招很像啊。我先去帮他好了。嗨，哈，这就是东洋刀术嘛，依我看不过尔尔。提示：武学应对越高，受到该武学攻击时减伤越高。我被暴击了。剑破刀这个吧，这个是新的东西吗？还本来就有，应该本来就有吧，我都忘记了。来呀喽！先把带盒出掉，这群乌合之众就陷入混乱了吧？哦，首尾相救，大上行，距离两格，破绽，大上行。好弱，超弱！牙土狂风剑术，啊，你努力死啊！这是新的吧？
老张老样，我也来帮你们。喂，那小伙子也和你们一伙了吗？是啊，大侠，小李虽然才入咱们东海龙宫没多久，可做起事来勤快的紧，靠得住。小伙子当心啊，要是你念英年早逝，我可当然不起。这人好眼熟哦。知道了，老张老样，你们可别太勉强。小兔子，那你们知道什么叫劳当硬撞？哈，好，咱们上。东海龙宫班众，貌似畏缩但胸有大志的年轻小伙，受老张老杨引荐，刚加入龙宫不久。怒涛拳，这好像都是新的。这是我的十班一个。空有一身武艺，却冇改变呢个世道嘅雄心，终归只能系草莽野夫啊！草莽野夫啊！这里，先把这大只的干掉。太远了，这是什么？哦，附身 ，OK， 找不到。怎么多人啊？这种也熟哎，狂风剑术这个动作想不起来。OK， 无间刀法，好混乱了吧？主将，哼，果然陷入混乱了。赞赞赞！木涛拳，看一下木涛拳长怎样。哦，就是那个啊，天罡拳嘛，这个我知道，我想起来，这个我还有印象，刺翔满天。不过阎罗的这个战斗的那个模组没有比较，没有，就是没有特别帅啊，我觉得没有特别帅啊。哇，阎罗还是强强的。这个不是剑法吗？那个是那个啊。那个女生，峨眉派那个，我都忘记了，太久没玩了啦。大师从那次破完之后就没再玩了。为什么获得十班啊？从哪里获得？为什么？这招式不一样啊，东海湖什么的。刺翔漫天哦，不一样。来哦来哦，躲屁啊！哦，那命中率实在有够低的。好烂的这些人，哎呦哎呦哎呦，打了八回合，帅帅帅帅帅，空有一身武艺，却冇改变呢个世道嘅雄心，终归只能系草莽野夫啊！只能系聪明。好了，变好本啦。OK， 赢了。
开始。哎，可恶是继续，继续。嗯，这些涡轮可是一点长进也没有，刀法快是快，全无内劲，又如何是我的对手 ？OK， 这边看起来跟以前一样。角色的三招四招手，哎呦，全杀光了！这不是裘兰克大侠？什么裘兰克？你们都是这么叫我的吗？我可是有名字，我姓严，名丹森。啊，原来是严大侠。他们刚才东宫听说我姐在这阿比岛一带，常常被一名裘兰刀客击退，久而久之，这名号就这么传开了。哼，那些倭人三不五时就来这附近撒野，我便当作是给我舒展筋骨。严大侠武艺高强，不知愿意同我们一道引荐给咱们帮主认识。啊，是啊。衙门敖帮主最喜欢结交严大侠这样的英雄豪杰。在我来这阿比岛的时候，还不曾听说过这个东海龙宫，你们这几年兴起的帮派吗？哎，说起这么东海龙宫，可是威风不减。倭人侵扰沿海多年，都会有敖帮主召集的志同道合之士，杀了那些嚣张的倭人哭爹喊娘。领略沿海的渔民才能安居乐业，生计温饱。嗨，是啊，敖帮主虽然年纪轻轻，才20多岁，但街坊邻居都称他们东海龙宫的钱啊，真要将敖帮主当海龙王拜了。嘿，一看倭寇的海龙王是吧？有趣，正好我也准备出海闯荡一番，我便随你们去见见这位敖帮主吧。啊，太好了，小李子，快开船！老杨，把信鸽放出去，跟龙宫那说，咱们龟壳要来了。喵，那边那船上有只野猫，是谁的船啊？哈哈，来，阿里，我马上回去。几位先行吧，我就跟在你们后面。虽然那群倭寇不堪一击，多少还是让我在无间大坊的运势上有些心疼，趁此机会修整一番。本模式将透过完成各种关卡推进游戏，关卡分为主线、支线、自由等种类，每进行完一个关卡，等于经过一个回合。哦。小个升几个获得5学点，初一到十几个获得1点，11到20几个获得2点。5学点数可以让我修炼、休息、新招式或提升战斗力。OK， 这个哦，侠客宴会上可以花样大费金钱进行医疗，如侠客全体负伤会导致游戏失败。哇塞，这个蛮特别的。随着回合时间经过，哦，那可以先存档吗？可以。我不知道这个DLC 的跟正传本传的存档路径是不是一样的。阵地点数，通常内功应该先练吧。修炼什么我也不知道。火系点数一，无间行者，攻击时冲到敌人面前，雷厉风行。暴击强化，轻功强化，那内力嘞？我想先用内哦，内力你死了是不是？哦，无间心法，等一下，哦，这是武学啦，哦，哦，看懂了，然后是高级，这个练满吗？看一下，我有点不熟悉。OK， 我们先练习轻功强化，我觉得这个比较重要一点。OK， 就这样。好，那我们这一集先到这边结束了。那喜欢频道，欢迎到影片左下方按一个订阅，欢迎到我右下角的先改右下角的红色小框框按个订阅，也欢迎到粉丝按个赞，追踪最新消息。那另外呢，从上一集的开箱 iPhone 开箱到 iPhone 开箱的时候，我会在连结下方打一个字幕。那个编辑小帮手，那如果有这个位好心的师粉们愿意帮我，就是这么多废话的那个台主打字幕的话，欢迎各位帮忙。那如果有人帮忙的话，我会把你的名字跟谁，我会放在下一部的游戏的开头或者是结尾，会放上你的大名。当然，如果你帮我编辑的，但又不想要被放上名字的话，那也没关系，你再跟我讲。不然我看到有人帮我做的话，我一律会放上你的名字。OK， 好，那谢谢大家这集收看的，谢谢，拜拜。